今天入夜后，中部以北跟宜兰的低温仍然只有7到9度，其他地区大约是10到12度。而傍晚过后的详细天气预测，带你来看山海气象。所以看到台东兰屿14到16度，降雨几率有40%。而太麻里金峰到达人最低温来到8度，降雨几率最高有20%。而延平台东卑南则是8到15度，降雨几率只有10成1成。而海端池上关山鹿野则是5到13度，降雨几率也只有1成。长滨成功东河10到14度，降雨几率最高有40%。接着看到花莲瑞穗玉里、卓溪富里最低温有-2度。而万荣凤林光复封滨则是6到12度，降雨几率最高有30%。花莲吉安寿丰9到14度，降雨几率最高有20%。秀林新城最低温只有6度，降雨几率10%。而看到宜兰大同南澳最低温是大同的2度，降雨几率20%。接看到屏东狮子、牡丹、满洲最低温12度，降雨几率最高有30%，有出现太阳的机会。而太武来意春日最低温也有9度，降雨几率都是偏低。而雾台三地门马家最低温也有7度，都可以看见太阳。而高雄桃园纳马夏暴林最低温有3度，降雨几率也都是偏低。而阿里山则是2到5度，最低温也是降雨几率也是10%。南投仁爱、鱼池、水里、信义最低温只有0度，降雨几率也都偏低。台中和平1到5度有看见太阳的机会。苗栗南庄、狮潭、泰安3到7度，降雨几率也是偏低。而新竹关西尖石五峰最低温也只有0度，降雨几率有1成。最后看到桃园复兴新北乌来最低温只有2度，降雨几率最高有40%。